家里只要有牛奶和鸡蛋就可以做好吃的双皮奶。锅里倒入250毫升纯牛奶，半碗清水，搅匀并烧开，倒入碗中放凉。准备三个蛋清，一勺白糖，几滴白醋，搅匀倒入放凉的牛奶中，搅拌搅拌，贴去浮沫，盖保鲜膜，水开蒸15分钟。加喜欢的水果，好吃的双皮奶就做好了。